但是就像之前跟大家说过的，身体的那个肌肉松散的症状还是有的。其实我也去找过很多医生去看过，其实也对应上了，但是这种身体的这种情况的话，它需要一个可能比较长时间的时间去调节，然后所以这个也急不来，因为除了可能需要吃药啊，其他心情包括其他的原因也是很重要的。嗯，其实本来我没有打算来参加成都这场比赛的，但是因为知道国家队在成都站的比赛之后会有一个选拔赛四乘以100米的，然后因为这个四乘以100米今年对于我们中国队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场比赛，特别是在这个巴哈马，所以说巴哈马的比赛也是对中国队来说非常重要，因为这个比赛决定了中国队能不能去参加巴黎奥运会，所以说我希望自己能够在这个节点之前能够做出自己的努力，继续为我们中国田径加油。